价格呢不行，二手车价格很便宜哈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看一台车，准备要收一台车，十年之前的啊，2011年的一个大型诺基啊，这个车呢3.6的排量，大家都知道啊，3.6排量呢很耗油啊，这个车我也给他说了，你这车基本上卖不上什么价格了哈。很多朋友也是问我啊，说这个车我就是喜欢，可不可以买啊？咱现在呢就去到市场上来看一看大型诺基这个车，大家喜欢还是不喜欢？开着11年了，究竟能比新车便宜多少钱？大家眼前的这台车是一台2011年时上牌的吉普的大切诺基。这个车车主呢，其实对它进行了一点点改装，它以一个大灯呢带一个透镜，而且这个大灯呢还大一些哈，一看呢就是老款的一个设计。2014年之后的那些吉普大切诺基呢，大灯呢都会变得稍微小一点的啊。外观方面呢，这个车是吉普经典的气孔造型，尺寸上呢也有较大的一个改进哈。比起之前的切诺基来说呢，大灯还有它整个一个车身线条呢都是凌厉了不少，外加上这个车放在现在呢也没有经过什么大的改款啊，你实际看起来呢也是挺漂亮的，相当可观的一个外观了。然后这个车通过性啊，包括离地间隙啊，都是没得说的。车长呢是5.2米，车宽呢1.96米，车高1.81米啊，整个一个照面上的数据呢还是不错的。配置呢是属于当年的 3.6 的一个版本啊，舒适版，落地价格也是超过60万了，很贵的一台车啊。那至于这辆车现在还能值多少钱呢？视频最后会给大家来揭晓的。先给大家说一说这辆车整一个外观，外观方面的话呢是有四束喷漆啊，前杠后杠左前翼子板外加上一个车门，四个地方都喷漆了，但这辆车它没有钣金的痕迹。其实这个车的话，你说它哪里不好呢？其实第一点，这个车发动机漏油，这肯定的一个事情啊。老美系啊，大家可以看一看它发动机油底壳底下啊，都是油滋滋的一大片啊，甚至说有的老美系啊，真的就和穿了开裆裤似的，尿的还是很厉害的。这个车的话呢，它也是啊有点漏油，然后估计说呢跑的也不少了，10多万公里了。最关键的影响它保值率的是啥呢？就它的一个油耗的哈，油耗的话这个市区开13、14个、15、16个。都是啊能让你开得到的，你要说油门摁到底的话，开个18、9个，1公里能开个1.89块啊，都能开得到啊。因为这个车确实油耗的很高啊，它的旁边那个霸道去比油耗还要高，因为它是个 3.6 的排量。咱们接下来看一看就是内饰是什么样子。内饰啊就这么给大家说吧，吉普整个车的内饰呢，你实际坐起来呢舒适度做的还是不错的啊，不是说吉普车每些车坐起来呢都舒服，但这个吉普呢真的是如此啊，不是给大家吹也是不是啊，给大家介绍这个车非要让大家去买哈，大家买呢还是量力而行，因为这车你真的你不趁那些钱你不要买这台车啊，因为这车油耗很高，给大家说了好几遍了啊。然后这车公里数呢跑也不少，还是全英文啊，当时呢还没有引进到国内啊，都改成中文啊，都是英文的。这个车里程数呢还是英里，跑的是8万多英里啊，换算成现在的公里数呢13万多公里啊。这个车的话呢没有调表，刚才查了，整个车呢你用手看起来呢，包括用手摸起来呢，舒适感呢还是很不错的，而且呢它的一个做工用料呢也还行，而且这个车磨损程度呢蛮少的，车主呢也说这个车呢对它用的还是挺仔细的，轴距呢也是达到2.91米了，第二排实际坐起来的空间也很大，包括它的后备箱容积呢也是蛮大的啊。这个车型你实际挑的毛病的话，就是第一漏油啊，第二呢变速箱呢是有点毛病，一二档之间有些卡顿，老美系全这个样。那最后呢就这个车一个价格了，老铁们感觉现在还能值多少钱呢？马上要被大家来揭晓。朋友们，这车咱们看完了，指导价呢是559.9万，当年呢还没有任何的优惠，落地价格60多万哈。这个车现在售出价格我给它出了多少呢？11万多哈，而且还收回来了，卖了卖一个12万多，1万多块钱一个利润哈。但这车真的是不好卖啊，你无论什么时候呢，这个车你卖呢周期都得好几个月，很难卖啊。这个车油耗的话呢是4个油左右，油耗还不低。如果大家喜欢这期视频呢，评论区里面多多留言吧，我们下期再看有没有别的。